了哈，好厉害嘞！哎哎，真这是真的人啊！真的人啊，欢迎两位女主持人来访。对对对，士官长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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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士官长好。哇，这家餐厅也太帅了吧，根本就是虏获男人心呐，酷毙了啦！据说这餐厅的部分装备是来自于一位退役军人所赐，除了可以用餐拍照，可用空间也蛮大的，所有当兵的生活用品来到这里都看得到。听说还有真的手榴弹呢，当过兵的找回忆，没当兵的找乐趣，这里绝对荣登最有梗餐厅啦。哎，特别注意，是这边用餐有规矩，按照部队的规矩来。什么规矩？先报到。报到。领了你们的服装才可以进去用餐。哇哦！各位来这边可以先签到，签名签名签名哦，真的哦。上兵。上兵。哇哦！你哎，真的哦，时间要写哦。我要写什么？天兵。外国人不知道天兵的意思。好的，好嘞，啊，潮绿服啦。你这个要穿穿一下，这个要穿，对，大迷彩。哎，你们这里好有趣哦！哇塞，你穿在台南这个府城，你看起来像荷兰人。来来，真的吗？好了好了好了，还有枪，还有枪。哎，士官长，我觉得我还需要帽子，你们有没有一个比较适我的帽子？有，没错，哇塞，这样就有像有像的有像法国佣兵了哈。对，哎，提枪。好，什么？这是好准备，好，可以。啊，拍照，预备，走，九条好汉在一班，九条好汉在一班。哇塞，帅的嘞！不过好像只能看上半身呢。老吴，你的下半身搭短裤，怎么看起来有点好笑啊？小心服装仪容不整，士官长罚你去跑50圈操场啊！想必是许多菜鸟不堪回首的回忆啊，好怀念，好怀念。好啦，大家快点进去用餐吧。我猜电视机前面的爱吃客们也已经迫不及待，想看看店里面的样子啦。首先看到的是我们的弹药库。好，里面有子弹、火炮、枪。哇，你又紧张起来干嘛？紧张哎！我跟你讲哦，你看你放的都是武器，还有那边有炸弹，哎，有人会搞你，你知道吗？像这边就是这个叫军械库，主要是放枪支与弹药的地方。在每一个应该是每一个连队上面都会有一个军械库。你看那一边有很多女生呐、啊。哎，我们连队有女兵吗？女兵啊，有的。站。不好意思，我刚刚说一句话我忘记了，我要说什么呢？注意，男的左边，女的右边。对，自动验血验尿，一点都不，怎样一点都不闷呢、啊？就没了。我想要，哎、欸，这不是女兵吧？这是男 K 吧？男 K 吧？跟你们聊一下哦，因为感觉那时候是一个很，对我们男生来说就是一个很有趣的地方。那是女生的感觉什么样？特别啊，特别，这当鬼哇，当鬼当菜盘子，对啊，哦，对，它真的是，它这个是塑胶的啦，真的当鬼太重了，对啊，哦，哎，我的帽子跟戴帽子形状一样，哇。没想到这里不只是男人的梦想之地，原来还有这么多女生也喜欢呢。既然还有弹药库、枪支、机械及炮弹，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应有尽有呢。开这样的店，还能让更多人了解当兵是怎么一回事，真的很不错。看来老板砸了不少心血在维护着这家店呢、啊。整个就想到现在最夯的华剧八点档啊，就是一个帅气。好啦，回来回来，李真，扫戏后放饭啦。哎呦，是女兵，女兵送菜哦，漂亮，谢谢谢谢。我们听到他们说报告啊，叫我们学长，有没有看到啊？对啊，报告，然后叫我们学长。你归天，听不？算了，很难。哎呦，我们吃了嘛。注意注意，吃饭聊天了，板凳坐三分之一。没有了，他在开玩笑了，来呀来。哎，那个外国兵，板凳坐三分之一啦，板凳坐三分之一，腰杆挺直。不是，你只能坐板凳的这个。三分之一，不会很凶吧？稳啊！对，注意听口令，坐，坐，三分之一，屁股往前，往前，
下，对，好了吗？这样可以，很标准。等一下用餐的时候呢，记得以碗就口。这里有一碗吗？我坐着，你就跟着坐就对了。OK OK， 那注意啊，扫息后开动，扫息。我跟你讲，只能这样吃，这样吃啊，你不能这样吃。真的吗？这叫以碗就口。靠近你的嘴巴，碗靠近你的嘴巴，碗啊。两位慢用了，放轻松。哦，好，师班长不送了，谢谢长官，谢谢长官。当兵的时候，通常长官不在的时候就可以这样。对呀，他离开了吗？好辛苦哎。你看哦，最厉害哦，他这边呢，他菜盘是用这个黑，这个你们看到他们的那个嘛，钢盔，钢盔嘛。然后呢，咦，用这个铁盘，真的是以前的时候哎。对啊对啊，好久没有看过。不过呢，他这边餐盘中间放的是沙茶酱。沙茶酱，然后给你吃火锅用，很有气氛吧？我的是牛肉，然后你看白色哦，牛奶，牛奶锅，它这里面有放 cheese， 有吗？有哦，已经融化了，融化了，对，可以先烫，对，哇，新鲜，而且料太多了，开吃，鸡肉，开玩笑，鸡腿肉，一下子就好了，你看，哎，对，牛奶还蛮容易熟的，对啊，我以为要等啊，方哥，你看我的牛，哦。也太乱了吗？看到了没有？你看，中间只是它的肥，外面都是它的肉，很难省的感觉。什么口感？牛奶的味道，你知道吗？牛奶的味道很浓哎，很香。我先吃原味的，很好，有那种吃日式那种 sukiyaki 的感觉，就是比 sukiyaki 还更好吃啊，好像就是有裹那个蛋白，然后吃掉的那种软嫩滑的感觉。天哪，太丰富了吧！司馆长说，这牛奶风味牛肉锅啊，汤底鸡会用鱿鱼加扁鱼来爆香后制成，出菜前再加入另外一种，先用卤了40分钟的猪脚加入卤鸡肉来熬煮而成的汤底。两锅口感的差别在于海鲜盘与牛肉盘的不同。这个牛奶锅汤头会加入起司片来增加锅底的浓郁感，喝起来香气逼人又滑顺。牛肉采用美国牛培根，口感软嫩爽口，而部队锅则是鲜甜不死咸又爽口呢。我发现你比台南人还更了解台南。没错，超强的。365天来400次台南，对不对？我就要讲的这个头头是道。为什么？另外300次我都会来同一个地方，这是巷子内的美食，而且不是台湾的道地小吃哦。国外的吗？正确，知道。我们走一个神秘的路线，猜一猜。超无敌碳烤牛排，简直中了化骨绵掌般的软嫩。看到了，分红是最下面，然后呢，你们看烤的多好，错。但是不是硬哦，它切的时候是软的，juicy 的程度比直接拿来那个烤盘上面煎来的还更多。对，其实感觉来说是非常 juicy， 而且我在切的时候，观众朋友们大家去看一下哦，其实它的一个粉丝是，你们在切的时候你会发现多顺，咬下去整个都是水，就是它的汁哎，完全是它的汁，甜，好吃，非常非常非常的 fresh。